哎，咱老父老亲，何必翻那旧账？你莫不是忘了，当年猴子留我下来灭口，是谁最后没舍得对你下手啊？我没忘，但我更忘不了的是你们走后，我如何靠着姐姐们的肉身骨血？ 才挺了过来，这仇不能全赖我们，要怪就怪你师兄，是他把唐僧肉看得比你们姐妹的命要紧。师兄是一时糊涂，事后他悔恨交加，做了许多补偿，甚至不惜用那东西替我续命，不然。 我怎能撑到今日这样？好妹妹，你是我的当真，那东西如今在你手上。哥哥，到了此刻，你心里惦记的还是那只猴子。什么猴子？胡说！臭猴子，哪有你标志？再多说些我爱听了，待我听快活了。 兴许大发慈悲，告诉你那东西在何处。你这恶妇，有胆去泉边照照，都这般岁数了，还念些情情爱爱，当真可笑。我困在这洞中，日日等你，时时想你，想着同房后立刻吃了你。 治好我这病根，要吃别吃，搞这一出摆汤敬酒，弄些个恶心噱头，发什么家闹风？我呸！吃不下去，不单是为你，更是为他。 女儿又黑又丑，鬼知道是谁的孽种！你今日这般下场，与我毫无干系，我只恨自己当时在心慈手软。师兄，师兄，救我！即教你设了局，又与你法宝相助，三九败了，真见了他，我下不去手。后来天命人赶到，我打斗不过。 斗笠，你被那猴子叫到翻天覆地，区区一只猴子也忒无礼。你旧伤未好，又被他打作心伤。放心，我替你打点。师妹，我的那样东西，可还在你身上？还在。 师妹啊，你虽样样不济，能把天命人引来这里，也算功德一件。但我借你的东西，得先还回来。you
你还是和那时一样笨呐。母亲，母亲。